听到五首跟中秋节月亮有关的歌。月亮有关的。月亮代表我的心吗？唱五首吗？对对，你想你唱一句就好了。啊，一句那就。你问我爱你有多深，我爱你有几分 ？OK。嗯，然后还有第二首，就和月亮有关。明明白白我的心，给我一份真感情，这跟月亮没关系。还有什么？帮我想一想，跟月亮有关。月亮吧，月亮嘛。这个还算了。月半弯，好浪漫。月光下的你显得特别的好看。好。白月光，心里某个地方。就那个。王菲老师的啊，明月几时有，把酒问青天，不知天上宫阙，今夕是何年。好，收。还有第五首，我在仰望月亮之上，就会吓到别人。中秋节马上就要到了，祝大家中秋节和家人们一起团圆，吃好吃的，也要吃月饼，但是不要吃多啊，是最快乐的节日，也是最团圆的节日，一家人开开心心、快乐乐、快快乐乐、健健康康，耶！中秋节快乐！